师傅，请问我什么时候才可以正式修炼？天堂，这喝的烂醉如泥，就是让我跑不好，我皮肤都跑白了。啊、师傅，昨天都没有休息，现在不像。我跟你要一样东西吧。师傅，你够了没有啊？我收的都在你那里，我没有钱了。你这么小气，小祖宗！哎呀，你别哭了，我还是走了。我王总能有今天，全是靠我自己，靠我那不靠谱的师傅，有半毛钱关系吗？阴阳怪气，谁招你？师傅，我错了。终日如是生活，你不好好修炼。小本事啊，小若啊，师傅，我在欺负我，欺负你真传宝宝，无相逢姑娘，真的假的？师傅，好了，你最厉害了。既然你喊我一声师傅，我便得帮了你这个忙。他真的是为了替你出头，单枪匹马去的金黄山。为什么我这个师傅是黑灵魂女主的师傅？每天老夫你都胡思乱想些什么呢？师傅已经验证了整个九州。少来了，没大没小，拿我开玩笑是不是？你看我像开玩笑吗？不跟你说了。撒不会吧？师傅，你现在已经是个女人了。我这一棒子是真的打不下去。我没有搞错啊，师傅，哪有师傅老偷袭徒弟？不要什么智商不好，我也不想成为苍生之主。黄泉兵，我都会陪着你。你们这么下去会有什么结果？众魔之别犹如一道天堑，无法善终。他是我唯一的弱点，也是我坚强的灵魂。不要死！这不是宿命，脸上一下。难道这一百年以来，你都装作不在，但只要有人提起他，你们谁都记得。我曾经梦想着，还要在天上的时候，牵着他的手去看月亮、星星。师傅，原来守了这么多年的活法，我很想你一直来。现在看起来，我师傅心里头都是你，似乎都做不到。师傅看我是因为我跟你一样，他看见我。天之涯，海之角，徒儿会一直陪着你。我的肩膀永远为师父留着。干什么这样看着我？我都还没不好意思，你怎么就脸红了？师父，我不要面子的，给点尊严行不行？你不要闹了，我想睡一会儿。哎，师傅你好坏哦。